朋友们好，我是石头。今天早早的我们就来到山里面了。这里呢有一条大河，河水是很干净的。进入这个村子啊，我才发现整个村子只有5户人家。目前呢有2栋房子还搬出去住了，是闲置的，没人居住呢。这条河啊，据说水很深，将近有20多米，大概河面的宽度呢也有30-40米左右。整个村子里面的人呢往外地搬迁，剩的呢都是老人和孩子。这边距离县城啊将近有12公里左右，距离附近的乡镇集市呢有2.5公里，交通倒是挺便利的。我就在想啊，这么安静的一处小寨子，如果用来隐居养老，那可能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地方。那说了这么多，我现在就带大家一起来走进这个小村子里面看一下。我现在是来到了河边，我们看一下，对面呢有处高架桥，上面呢好像有座寺庙。平时这座高架桥过往的车辆还挺多的。刚刚问了一下本地的老乡，他们说啊，这是一条清水江，流入花园县城。对面呢也有一处寨子，住着将近20户人家，大部分建的都是小洋楼，房子都建得还挺不错的。当地老乡告诉我，对面的房子呢也有好几栋都是闲置了，没人住。刚刚在这边拍了会儿视频，很多鱼啊在这里游来游去的。平时在这里钓鱼应该是很不错的。整个村子虽然没有多大，但是旁边的土地倒是挺宽的。就像这户人家靠近河边，独门独院，现在住着2位老人，养着好像是有4头还是5头牛吧。在他们家门前呢就有一小块菜地，现在也没种菜，距离清水江边啊也就7-8米左右。在这边呢还有栋房子，房子的面前是一大片的竹林。待会儿呢我们要从这边走上去给大家看一下这栋房子。这是一栋闲置的房屋，目前是没人居住的。这边的老人啊都挺长寿的，大部分都是80到90岁的年纪。别看他们年纪挺大，但实际上身体挺好，平时还干农活呢。老人家你好啊。你在这打鱼啊？没有钓鱼，我在这边玩一下，看一下你们这边的风景挺好的。那个你在打好打鱼。没有钓鱼呢。这是你们家啊？啊。这是你们家的房子吗？哦，看老人家的腿脚不算太好，再一个耳朵不是太好，和他交流呢可能会有一点点难度。而且上了年纪的老人啊，他不太听得懂普通话。他们家的门口啊是有一棵枇杷树的。你在砍这个竹子啊？砍这个竹子吗？不要了。没有了。不要了。那你们家这块地怎么不种呢？地马上都去跑。哦，冬天下雪会倒到院子里面啊。那竹子都没啥用是吧？不用了。那你们这块地怎么不种呢？不种点菜啊？我说话他可能听不太懂。讲话不懂啊。哎，对，是我说话听不懂。老人家是背有点点驼，据邻居说啊，他小孩子呢都到城里面去务工了，剩下2个老人在这边养牛。那我们接下来去看一下这栋房子啊。房子的门前是一大片的竹林啊，将近有1亩地左右，非常靠近江边。从竹林上来呢，有座土坎，就可以进入这栋房子了。这是刚才我们看到那位
老奶奶他们家的房子，也是一栋3开间的木房，中间是堂屋，两边是卧室。这里呢还有一处是厨房，门口啊有一口大缸，平时可能是蓄水吧。那这栋房子呢是一栋砖结构的房屋，整个院子啊长满了杂草，草比人还高呢。房屋的结构倒是挺不错的，3开间的砖房加上一个厢房，楼层高度啊将近有6米左右。房子的进深我们看一下，将近有8米，背后呢就是一条进村的道路，都是水泥路面，宽呢将近有6米左右。我的车是停在上方，从这边走下来的。这里是可以进去的，来看一下。好像这个门呢现在是用针子绳子锁上了。其实啊，整个院吧倒是挺宽的，将近有120个平方左右呢。门前是长满了杂草，这边好像还有红薯藤啊，种的是红薯嘛。这以前可能是猪圈之类的，用砖封起来了。我们看一下这栋房子，基本上没有装修，它的内部呢，墙面也没有粉刷，屋顶呢也是这样子简简单单，没有做吊顶。感觉这栋房子好像建好了之后啊，就没人居住一样的。房屋的结构真的很好，重新装修一下，基本上是可以住人的。看，大家我们这边以前老式的电表就是这样子的，现在呢都是用了这样的新电表了。这栋房子啊，通水通电的，网络呢需要自己去接。这里面也是堆放了很多杂物，连一点家具都没有。从这外面看得出，这栋房子呢有一个客厅，这里是2个卧室，那边是2个卧室，4个卧室，加上这边的厨房，有一个大厨房，还是挺宽的。尤其是门前的这个院子，四四方方的，非常的齐整。这里过去啊就是江边了，底下是有一片竹林的，这片竹林啊好像也是他们家的。这算是闹中取静的一栋房子，距离邻居还是很近的。这边住着2位老人，这里呢也住着2位老人。现在整个村子呢，这3栋房子是更靠近江边，背后呢还有2栋房子，总共只有5栋房子了。这杂草真的很深。我们还是转个镜头来看一下这栋房子。看房子的开间啊，将近有4.5米左右。这边的厨房啊，也都是砖结构，房屋盖的是本地的青瓦。这样的青瓦2、3年呢，还是需要检修一次的，要不然可能会漏雨。门口这些红薯藤啊，过一段时间也可以收了。那边还有棵橘子树，这以前肯定是养猪啊或者干嘛的，这地方还挺宽的。这栋房子已经差不多有8年左右没住人了，很可惜前面的竹林太高了，挡住了视线，要不然把这边拆掉了之后啊，可以很直观的看到整个清水江的江面。在农村，好多老百姓呢，他是不注重这个门前的视野和环境的。我走了很多房子，我发现了这一点。
本来他们的房子都可以有个非常好的一个视野、一个环境，但是呢，往往在门前总是去种上很多大树啊、竹林啊，挡住了自己的视线。也不知道什么原因啊，是不是农村人对于这么好的环境、这么好的一个江面，他们已经看习惯了，没什么感觉了吧？其实整个湘西的景色是非常不错的。这边呢，以前陆路交通是非常闭塞，但是这边的大河大江还是挺多的。以前啊，我们这边所有的物资都是靠着江还有河这样子去转运出去，然后从外地呢贩卖回来一些盐巴、布匹啊、生活物资。所以沿河沿江两岸房子还比较多，甚至于有些我们走到一些比较古老的寨子啊，还有些地主大院呢。以前这处地方据说啊，陆路的交通是很闭塞，水路的交通也是非常方便的，门前过往的船只呢是非常多的。但是不知道什么原因啊，整个小村子呢只有5户人家，可能还是因为这边以前啊交通不是太便利吧，大部分后面的居民建的房子都是往马路那边搬迁了。现在这栋房子背后的进村道路呢是前几年才刚刚修通的。我们还是走到这栋房子的背后去给大家看一下。这边就给它这样子关上，然后呢拍完视频我们再来给它绳子给绑上。这是这位老奶奶养的鸡，都是散养的，养出来之后啊肉质都挺好的。我们今天看的这栋房子呢是背靠着大山啊，面朝着大江，看整栋房子啊就是这样的一个结构。房屋的背后呢也是杂草丛生，这边的排水沟啊需要清理出来，这背后是有座土坎，再过去啊就是进村的道路了。虽然这栋房子有8年左右没住人，但是屋顶上的瓦片我看了一下，倒是还挺不错的，应该是没有漏雨的现象。这旁边这栋啊也是盖的青瓦。这旁边的菜地啊倒是挺多的，平时是种点玉米，这边好像没有稻谷。这里就是进村的路了，都是水泥路面，挺好走的。我的车就停在这边。这里有2栋房子，也是没人居住了的。把门前的竹子砍掉了之后，对面的笔架山肯定是很漂亮的，你们觉得呢？这栋房子啊，距离邻居还是很近的，好在整个村子呢只有5户人家，想在这边居住养老的话还是非常安静的。在农村里面呢，家家户户都有一个独立的小院，有自己私密的空间。朋友们，你们不要担心啊，有人来打扰自己的生活。那这期的视频就暂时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是石头啊，喜欢的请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